OK， 这就装上去了。谁说女的不如男？你看看这美女多能干，洗得多漂亮，多干净呀！美女洗得好干净哦。美女的话已经把这个面板洗得干干净净啊。这个显示板的话拆下来了，现在装起来啊。这个螺丝的话上好，我们清洗的时候一定要拆下来，要不然的话进水就完蛋了。这两个螺丝一上，简简单单 OK， 上机装。那么现在的话，我们上来开干啊，把它装起来。你看这美女多好，把这个面板递给我了啊。现在开始装啊。首先的话，我们这里有3个卡扣，1、2、3，它这里的话也有3个卡扣，往上一卡就 OK 了啊。非常简单，自己在家都可以做这东西的，非常简单啊。OK， 这就装上去了。百封条的话不是很脏很黑吗？啊，我们拆下来了，拆下来用高压水枪洗了一下，现在洗的也比较干净。但是你说洗的和新的一样的话也不可能啊，因为的话我们洗干净没有那种细菌就好了。把它装起来。那我们这3条挡风条的话呢，百封条都已经装好了，最后这一条我为什么不装呢？那么有的老铁说豆哥你又在套路人家，骗人了啊！装3条留1条不装，其实呢是有一定的原因的。由于我们刚才不知道拆洗还是怎么样，这里的话就是说本身有点问题淡掉了啊，那么呢这个就不装了，少1条的话关系也不大。这个那一条装不上去吗？装不了啊，装不了了。那么的环节的话，我们要把这插口插起来，要不然的话它不会通电的。有没有什么办法解决？这一条不装好难看的，要不就把那一条拆了，然后因为这里靠外的位置很难看。好啊，就拆这一条是吧？我看一下，要把这盖板盖起来啊，这2个卡扣一卡，这就 OK 了，就是这么简单。这条哪一条移过来？要不那条，要不那边那条，因为这里露着外面很难看。这个啊，那个也行。那个也没办法弄上去啊。单了就不要弄了吧。可以了。那么呢，我们这台空调的话已经维修完成了，最后的环节的话就是开机试机啊，开机试机啊，空调一打开啊，一开制冷模式，压缩机一启动，已经有冷风吹出，效果比原来好多了。多少度？我们空调的话开机1分钟，环境温度31度，出风口的温度28度，还在不停的降。由于我这边的话没有时间了。空调的话已经修好了，下来的话就是收米走人。那么今天修复这台空调就到此结束，谢谢各位老铁。